刘主任还在医院吗？昨天出事的几个孩子都醒了吗？我和刘主任都在医院，我们在接同学们回去呢。哦，还有两个女孩没醒。 陈云，陈云，我做了一个噩梦。没事儿，天都亮了。可是那个噩梦特别恐怖，我梦见了一栋鬼楼，那鬼楼里面的屁人活了，然后还追杀我们。你记得那栋楼有什么奇怪的地方吗？ 这不就是传说中的那栋楼吗？我想起来了，是我们学校19号楼。别动，我叫医生。 医生，我同学头出血了，请你快过来看一下。好，稍等，医生马上就来。春雨是吧？在303病房。谢谢。不客气。 贾医生，哎，本来预约是要明天的，但是我打了招呼，今天就可以做检查。谢谢贾医生。客气了。哎，刚才你说我们俩昏迷一天是因为车祸导致的脑震荡，是轻微脑震荡，昏迷一天也是正常的，不用过度紧张。那脑震荡会是两个人做同样的梦吗？ 具体是指什么？啊，没什么。嗯，你们两个脑部都有轻微损伤，出现什么症状也是正常的。但是如果发生什么奇怪的事情，要及时告诉我，不要过度解读。陈云，你刚刚说两个人做同一个梦是什么意思啊？ 这病患走得可真突然，可不是吗？
据说昨晚还好好的，谁知道一觉起来人就不行了。喂，你们也是出车祸了？我们在大巴车上。就是他们把我们撞死了。不能瞎说。不是我们。跟你说了，我们没死。您好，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Sorry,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power off. 哥，关机了。哎呦，这是怎么办呢？何燕不会真出事了吧？还不可能，我们三个人一块进来的，他要出事肯定会通知我们两个。哎呦，我还是感觉不对。你说咱俩莫名其妙做了同一个梦，梦里黑燕还死了，然后咱俩醒了还找不到他人，你说该不会……该不会怎么？该不会不是梦，是真的吧？阿勇，那就是说，我之前碰到的皮影怪全部都是真的。啊！这怎么办呀，哥？啊！要不然你跟我给你换一个脑袋吧。啊？啊！哎呦，你脑子被车撞傻了是吧？胡思乱想啥的？吃不吃饭？真是一天到晚的，服了你！你用你那个充满智慧的脑袋想一想，这怎么可能不是梦呢？啊，咱们之前在这个病床上面，醒来之后依然在这个病床上面，对不对？嗯。吃饭啊！那可是黑二，他就不在病床上。不行。我得去找他，干嘛呀？喂，喂，阿勇，阿勇，阿勇，你过来吧。阿勇，我现在叫你叫不动了是吧？行了，冷静一点，你相信哥的，黑二他绝对没事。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从头到尾就是一场恶作剧，密室逃脱那种，说不定黑二也参与其中。你想想，黑二他之前最喜欢搞这种鬼迷头吓我们了。真的？肯定啊。不可能，黑二手机24小时不关机，他要是关机了，肯定就是出事了。那你用脑子想一下，昨天我们碰见那群人多么的奇怪啊！你想想那个全程黑脸那个小刘，拿你的跟我换，公平。话不多，人那么狠，还有那个笑面虎小子，果然信不过你。他一点都不慌张，什么事情都在他掌握当中。那群人肯定就不是现实当中的真人。行了，你就别想了，信哥的，黑二没事儿。傻小子，回去。你又怎么了？真人。怎么会？我们两个竟然做了同一个噩梦。我觉得这不一定是梦。你的意思是这些都是真的？不应该啊，我们醒来的时候明明在医院，他不在19号楼啊。难不成
难不成半夜是有人把我们推出去了？这说不通啊，春雨。哎呦，青瑶，我可算找到你了。妈，你怎么来了？我给你买早饭去了，回来护士说你们都已经醒了，我也没看见你人呢，急死我了。哎，这怎么还昨天还好好的，怎么包上头了？妈，您别动，这个早上渗血了，医生看过了。 在这儿等着做CT呢，我看看。哎，就等着做CT，妈您别干了，先写了，我看一眼。哎呀，妈，您别动，你这不是小孩了，这还有人呢。哎，阿姨，春爷醒了。哎，你怎么就一个人呢？学校没通知你家里吗？哦，老师问我要电话了，我没让他们通知我姥姥。那你爸呢？妈。 怎么就你们俩在这儿呢？其他人呢？什么其他人啊？不是两车相撞吗？护士跟我说好多人住院啊。你的地图，我是不是也能看一眼？ 不会真的？你病还没好，就到处乱窜了吗？哎，护士，我想问一下，昨天出车祸的人除了我们03病房，还有人都住哪儿啊？就在……小妹妹，索菲可要走正规渠道哈，可不要胡乱冲动啊！你误会了。 我只是想知道同学们怎么样。你同学不是就只有11床吗？其他人都是轻伤，学校已经派人把他们都接回去了。你最好还是再观察几天再出院。哎呀，我真的不能再待了，大夫。你看我不是好好的吗？是吧？再说这个学校啊，这个刚刚开学，事情特别多。食堂。食堂一天好几个电话，我今天必须要回去。麻烦你了，大夫。好吧，那你一定要记得定期过来复查。 谢谢谢谢，谢谢大夫啊！是你啊？我们认识吗？咱们不是一起坐的校车吗？然后又一起出了车祸。打了个照面就记住我了，大叔您记性挺好的呀。 昨天你和一个小姑娘伤得比较重，我是看见你们被推进去抢救了，啊，所以印象要深一些。除了医院和校车，我们还在哪儿见过吗？好像也并没有吧。对，经理电话。喂，啊，马上出院。 晚上肯定到了，放心。他的腿没受伤。12床，该输液了。哦。如果按照你刚刚所说，这一切都是梦，那你的朋友应该没事才对啊。好像也有点道理啊。 不，你是不是傻呀？我跟你说点臭小子，你别在这跟我装了啊！咱们几个跟你之前根本就没见，我晚上做梦为什么梦见你？啊？从头到尾就是你在搞鬼，我兄弟欠你钱了，所以黑儿还欠别人钱了。哎，现在是我在问你，还是你在问我？我警告你啊，我从小到大出了名的下手没轻没重，按说。 他在哪儿？海平街。这边。 你确定看到的是我的弟弟黑二吗？黑二的右臂上是不是有一个很长的刀疤？
你们三个干什么呢？咋了？早就看见你们进来了，鬼鬼祟祟想干嘛？啊？我一看你就不是好人。不是，那我们是好人，我们就是有个朋友失踪了，然后我们想进去看一下。你朋友失踪了，不会找警察，来太平间干嘛？哎，他们现在人太多了，现在进不去，我们再想其他办法。 那，你的弟弟已经康复出院了，应该是在今天早上8点多钟办理的出院手续。他这个签名能被分我的，好像是黑儿。是黑儿，病人的住院费都已经结清了，而且是他自己签的名字。至于病人离院之后去了哪里，电话为什么打不通？ 这些我们医院就管不着了，毕竟他是个成年人，对吧？啊，对。以后再有什么事情，可以直接到这里来找我，不要在医院里边乱闯，尤其像太平间这样的地方，不要再有下一次了。这就是我。不好意思啊，陈主任，今天确实我们没看清楚，形势鲁莽了。不好意思。嗯。啊，没什么事情的话，我们就先走了。再见啊。好。走。谢谢陈主任。 就明明就是他没搞清楚状况，搞得像我们两个做错事一样，还挨骂，窝囊。不过黑儿真的没事，我就放心了。哎，这下我也好像奶奶交代了。看来昨天晚上咱俩做的就真是一个梦啊。哎，兄弟。 你要是知道点什么，你别藏着掖着，你说出来呀！啊！昨天晚上那不是一个梦，我昨晚也在那栋楼里。究竟是怎么回事，我也不清楚。找到你们那个朋友黑儿，说不定就能知道所有的答案。黑儿，我们是不是死了？这里该不会是地狱吧？ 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哎，护士，11床病人还没回来吗？不是你同学吗？打电话问了。哦，谢谢啊。哎，你又要去哪儿啊？ 暂时无法接通，请稍后再拨。你在哪儿？春雨，你刚刚去哪儿了？我给你打电话，你也不接。我妈着急就先走了，然后我在等 CT 的时候睡着了，手机静音就没看到消息。CT。 CT 室我也没见到你啊，是贾医生，带我去他办公室里坐了一会儿。时间不早了，你们回去休息吧。嗯，知道了。谢谢贾医生。
他同屋的女孩出现排异反应，已经处理好了。来，清酒，快点。喂，哥，哎，我还是有点担心黑二，你说他会不会真的出事了？他能出什么事儿啊？你就听我的，阿友，咱们呢今天。今朝有酒今朝醉，说不定咱们一觉醒来之后呢，黑二他就回来了，对吧？来，清酒。哎呦，快点。喝不喝？不喝给我喝。哎。病房里不让喝酒，还想不想出院了？想要出院就得先康复。早点休息啊。这不是黑二的手机吗？这阿勇啊，阿勇。我觉得你应该有心理准备了。黑二，喂，阿勇，这酒劲儿还挺大呀。你怎么突然对研究脑神经和梦境感兴趣了？昨晚我似乎做了一个梦，那里有会攻击人的皮影，打斗和感官体验都很真实，而且我在那里遇到的人居然在现实世界也遇上了，我觉得那不是梦。你觉得以我们现有的技术可以让一群人进入到类似异度空间的地方吗？Thank you.
这怎么又是你们几个？这梦怎么还接上了？那这还是梦吗？啊！疼啊！陈月，这不会是真的吧？黑燕，加油！黑燕，黑燕怎么不见了？ 皮影也不见了，我还是坚持我昨天的观点。而且我认为，黑二可能也参与其中。我不信，黑二再怎么喜欢恶作剧，他也不可能这么过分。那我问你，昨天从医院出来之后，有找到他吗？这么大费周章，肯定不是恶作剧。所以这一切都是有计划、有预谋的。黑二可能已经遇害了。 那要是按照他们这么说的话，黑二绝对没有事情。小心点，不知道他家屋里是什么东西。哎，这腿这。 那行啊，我看你能搞什么鬼。墨子，这墨子什么意思啊？或许想要逃出去的话，跟我们手上的身份牌有关系。大家各自报一下手上都是什么。我是生，我是静。生墨镜，可能跟戏曲行当有关。无非不就是生旦净末丑吗？搞得就你知道一样。陈宇。 你这张牌上面怎么什么都没有啊？那什么都没有就死牌喽？你才是死牌，你怎么说话呢？哎呦，你手里是什么？我的是。哎，我们都说了，你凭什么不说呀？我要你说了吗？我求你说了吗？你自己要说。大家不要吵，有事好商量。行动目标逃出大厅，游戏开始。 什么意思啊？开始了？怎么出去啊？好像是年兽。那个皮影不都是都跑光的吗？ 皮影怕光，但年兽可能不怕，汪队他们可能不起作用。我们先保持冷静，看看他会怎么样。你一定要注意点，你跑得慢。动了，陈宇，我害怕。
这可能是但凡的成交，真是。 只有拿着重枪对应身份牌的人才会被追，还真是这么回事。哎呦，店主，我找人来救你！哎呦，大哥，你来干嘛？我求求你了，咱们是一个团队，你想点办法救救我兄弟。 昨天是我不对，但是跟我兄弟阿勇没关系，他什么都没做，哎呦，江哥，救我！我求求你了，大哥，救救我兄弟！你，哎呦，这是闯红的城墙，看来城墙会一直换。闯。 大哥，我求求你，救救我！再过来了，小爸爸，那你答应我，从现在开始跟所有人一起合作，我答应你，你说什么我都听你的，来吧。陈宇呢？ 撞撞，那又何妨？
和那一束光映在了我的脸上，不敢绝望，只要绽放。人总要一次一次飞越那巨浪流，一次一次踏过这么荒凉，旭日破晓了那晨曦之光，再一次启程奔赴心中的远方，待旋曲终将在时空中飘扬，自由的光闪闪一发烫。心中。